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健康小百科。超60%的人食用椰枣，却对其功效一知半解，潜藏健康风险。你或许在超市的进口食品区见过椰枣，又或许在异国美食中品尝过它的甜蜜。可你真的了解椰枣吗？这个看似普通的水果，却在营养补充和健康保健方面有着独特的作用。吃对了，它能为你的身体带来诸多益处；吃错了，却可能给健康埋下隐患。今天咱们就全方位深入探究椰枣，从它究竟能补什么，到令人惊喜的功效和需要警惕的副作用；从食用方法、搭配禁忌到升糖指数、食用好处；从能否补血、咳嗽时能否食用，到哪些人不能吃、高血压患者能否食用，每一个细节都关乎你的健康。在追求健康饮食和美味享受的道路上，我们常常被各种新奇的食材吸引。椰枣凭借其独特的口感和宣称的养生功效，逐渐走进大众的视野。然而，很多人在接触椰枣时，往往只是一知半解就贸然尝试。比如，有人随意将椰枣与其他食物搭配，却不知可能会产生不良反应；有人不了解自己的体质是否适合，就大量食用，结果引发身体不适；还有人在患有疾病时，不清楚能否食用椰枣，影响了病情。想象一下，仅仅因为对椰枣缺乏了解，就将自己的健康置于危险之中，是不是让人胆战心惊？别担心，接下来就为你一一揭开椰枣的神秘面纱。首先，我们先来说一说椰枣补什么。椰枣富含多种营养成分，对人体健康有着重要的补充作用。首先，椰枣是优质的能量来源，它含有大量的糖分，主要是葡萄糖、果糖和蔗糖。这些糖分能够迅速被人体吸收，转化为能量，为身体提供动力。每100克椰枣中约含有70至80克的糖分，能够满足人体日常活动所需能量的一部分。对于体力劳动者、运动员或在饥饿状态下需要快速补充能量的人来说，食用椰枣是一种便捷有效的方式。椰枣还富含膳食纤维，膳食纤维有助于促进肠道蠕动，增加粪便体积，预防便秘。它可以吸附肠道内的有害物质，促进其排出体外，维持肠道健康。每100克椰枣中膳食纤维的含量约为6至7克，能够满足人体每日膳食纤维摄入量的一部分。对于肠道功能不佳、容易便秘的人群，适当食用椰枣可以改善肠道功能。椰枣中含有多种维生素，如维生素 A、维生素 B1、维生素 B2、维生素 C 等。维生素 A 对于维护视力、保护眼睛健康至关重要，能够预防夜盲症等眼部疾病。维生素 B 族参与人体的新陈代谢，对神经系统、心血管系统等的正常功能发挥着重要作用。维生素 C 具有抗氧化作用，能够增强免疫力，促进胶原蛋白的合成，有助于伤口愈合。此外，椰枣还富含矿物质，如钙、铁、钾、镁等。钙是骨骼和牙齿的重要组成部分，有助于维持骨骼健康，预防骨质疏松。铁是血红蛋白的重要组成成分，对于预防缺铁性贫血具有重要意义。钾有助于维持心脏正常功能，调节体内渗透压和酸碱平衡。镁参与人体多种酶的活性调节，对心血管健康、神经系统功能等都有影响。接下来我们再来说一说椰枣的功效。1、增强免疫力。椰枣在增强免疫力方面有着显著的功效，其富含的维生素 C、维生素 B 族以及多种矿物质等成分能够协同作用，增强人体的免疫力。维生素 C 具有抗氧化作用，能够清除体内过多的自由基，减少自由基对免疫细胞的损伤，提高免疫细胞的活性。它还可以促进白细胞的生成，增强白细胞对病原体的吞噬能力，从而提高身体的抵抗力。维生素 B 族参与人体的新陈代谢，对免疫系统的正常功能发挥着重要作用。例如，维生素 B6 参与淋巴细胞的增殖和分化，维生素 B12 对于维持神经系统和造血系统的正常功能至关重要，进而影响免疫系统。椰枣中的矿物质如铁、锌等，也是免疫细胞正常发育和功能发挥所必须的。铁参与血红蛋白的合成，为免疫细胞提供充足的氧气；锌参与多种酶的合成，调节免疫细胞的活性。研究发现，经常食用椰枣的人群，血液中的免疫球蛋白水平有所升高，免疫细胞的活性增强，身体对病原体的抵抗力明显提高。对于免疫力低下的人群，如老年人、儿童
患有慢性疾病的人群等。适当食用椰枣可以作为辅助手段，增强免疫力，预防疾病的发生。2、促进消化。椰枣对促进消化有着重要作用。椰枣富含膳食纤维，膳食纤维能够促进肠道蠕动，增加粪便体积，预防便秘。它还可以刺激肠道黏膜，促进肠道分泌消化液，增强消化功能。在肠道内，膳食纤维能够被有益菌发酵利用，产生短链脂肪酸等有益物质，调节肠道菌群平衡，促进肠道健康。椰枣中的糖分能够为肠道内的有益菌提供能量，促进有益菌的生长繁殖。有益菌在肠道内形成一层保护膜，抑制有害菌的生长，减少肠道疾病的发生。对于消化不良、胃胀、便秘等人群，食用椰枣能够改善肠道功能，缓解症状。在一些传统医学中，也常将椰枣用于治疗胃肠道不适。3、保护心脏。椰枣对心脏健康具有一定的保护作用。椰枣中含有丰富的钾元素，钾能够促进钠的排出，降低血压，减轻心脏负担。高钠饮食是导致高血压的重要因素之一，而钾与钠的平衡对于维持正常血压至关重要。研究发现，每天摄入足够的钾，能够降低高血压的发病风险，进而减少心血管疾病的发生。椰枣中的膳食纤维和抗氧化物质，如维生素 C、酚类化合物等，能够降低血液中的胆固醇和甘油三酯水平，减少动脉粥样硬化的发生。动脉粥样硬化是心血管疾病的重要病理基础，通过降低血脂水平，能够保护心脏血管，预防心血管疾病的发生。椰枣中的抗氧化物质还能够减少自由基对心脏细胞的损伤，保护心脏细胞的正常功能。4、补充能量。椰枣是一种优质的能量补充食品。如前所述，椰枣含有大量的葡萄糖、果糖和蔗糖，这些糖分能够迅速被人体吸收，转化为能量。在人体感到饥饿或体力消耗较大时，食用椰枣能够快速补充能量，缓解疲劳。对于运动员来说，在训练或比赛间隙食用椰枣能够迅速恢复体力，提高运动表现。对于一些无法正常进食或需要快速补充能量的人群，如术后患者、营养不良者等，椰枣也是一种理想的能量补充来源。它口感香甜，易于消化吸收，能够为身体提供必要的能量支持，促进身体恢复。下面我们再来说一说椰枣的副作用。1、血糖升高。椰枣虽然有诸多益处，但由于其含糖量较高，对于糖尿病患者或血糖控制不佳的人群来说，食用椰枣可能会导致血糖升高。每100克椰枣中约含有70至80克的糖分，这些糖分在进入人体后会迅速被吸收，使血糖水平升高。在一些案例中，有糖尿病患者在不知情的情况下食用了大量椰枣，结果血糖飙升，出现了头晕、乏力等不适症状，甚至需要紧急就医调整血糖。因此，糖尿病患者在食用椰枣时要严格控制食用量，最好在医生或营养师的指导下食用。同时，在食用椰枣后要密切监测血糖变化，根据血糖情况调整饮食和治疗方案。2、肥胖。对于需要控制体重的人群来说，过量食用椰枣可能会导致肥胖。椰枣中的糖分在体内如果不能及时被消耗，就会转化为脂肪储存起来，导致体重增加。每100克椰枣的热量约为282千卡，相对较高。如果长期大量食用椰枣，同时又缺乏足够的运动，就容易导致热量摄入过多，引发肥胖。在一些饮食习惯不良的人群中，由于过量食用椰枣等高糖食物，且运动量不足，体重逐渐增加了患心血管疾病、糖尿病等慢性疾病的风险。因此，在饮食中要注意合理摄入椰枣，避免过量食用。尤其是对于需要控制体重的人群，要将椰枣的热量计算在每日总热量摄入范围内，同时增加运动量，保持热量平衡。3、牙齿损伤。椰枣的含糖量高，且质地较黏，容易附着在牙齿表面。如果在食用椰枣后不及时清洁口腔，糖分会被口腔中的细菌分解利用，产生酸性物质，腐蚀牙齿，导致龋齿等牙齿问题。在一些儿童中，由于喜欢吃椰枣且不注意口腔卫生，牙齿出现了不同程度的龋齿。为了减少椰枣对牙齿的损伤，在食用椰枣后应及时漱口或刷牙，
保持口腔清洁，尤其是儿童和牙齿较为敏感的人群，更要注意口腔卫生，避免因食用椰枣而引发牙齿疾病。接下来我们再来说一说椰枣怎么吃。一、直接食用。直接食用是最简便的吃椰枣的方法。将椰枣洗净后，就可以直接放入口中咀嚼。椰枣口感香甜软糯，直接食用能够充分感受其原汁原味。在选择椰枣时，要挑选果实饱满、色泽鲜亮、无破损和异味的。直接食用时，可以将椰枣核吐出，避免误吞。直接食用椰枣适合在早餐时搭配牛奶、面包，作为营养丰富的早餐选择。也可以在下午茶时间作为补充能量的小零食。对于忙碌的上班族或学生来说，直接食用椰枣方便快捷，能够随时随地补充能量。二、泡水饮用。椰枣泡水饮用也是一种常见的吃法。将2至3颗椰枣洗净后，放入杯中，加入适量的开水，浸泡10至15分钟，待水温适宜后就可以饮用。椰枣泡的水带有淡淡的甜味和独特的香气，口感清甜。椰枣泡水饮用具有一定的滋补作用，能够为身体补充水分和营养。对于一些不喜欢直接吃甜食的人来说，椰枣泡水是一种不错的选择。在冬季，喝一杯温热的椰枣水，还能温暖身体，缓解寒冷带来的不适。三、制作甜品。椰枣可以用来制作各种美味的甜品，比如制作椰枣蛋糕。将椰枣去核后切碎，与面粉、鸡蛋、牛奶、黄油等食材混合，搅拌均匀，放入烤箱中烤制。椰枣蛋糕口感香甜，带有椰枣独特的风味。还可以制作椰枣布丁。将椰枣打成泥状，与牛奶、吉利丁片等混合，加热搅拌均匀，倒入模具中冷藏凝固。椰枣布丁口感细腻，营养丰富。在制作甜品时，可以根据个人口味加入适量的糖、蜂蜜等调味，但要注意控制糖分摄入，避免甜品过于甜腻。下面我们说一说椰枣不能和什么一起吃。一、海鲜。椰枣不能与海鲜一起吃，海鲜中含有丰富的蛋白质和矿物质，而椰枣中含有较多的鞣酸。当椰枣与海鲜一起食用时，鞣酸会与海鲜中的蛋白质结合，形成不易消化的鞣酸蛋白，影响蛋白质的吸收，还可能导致胃肠道不适，如胃胀、腹痛、腹泻等症状。在一些案例中，有人在食用海鲜后不久又吃了椰枣，结果出现了腹痛、腹泻等不适症状。这是因为鞣酸与蛋白质的结合物在胃肠道内难以消化，刺激了胃肠道黏膜。因此，在饮食中要注意避免椰枣与海鲜同时食用，两者之间最好间隔2至3小时。二、高纤维食物。椰枣不宜与高纤维食物一起吃。虽然椰枣本身富含膳食纤维，但与其他高纤维食物如燕麦、全麦面包、芹菜等一起食用时，会使膳食纤维的摄入量过高。过量的膳食纤维会在肠道内吸收大量水分，导致肠道内容物体积增大，加重胃肠道负担，引起腹胀、腹痛等不适症状。对于胃肠道功能较弱的人群来说，同时食用椰枣和高纤维食物的危害会更加明显。在饮食中要合理搭配食物，避免膳食纤维摄入过量。如果要食用高纤维食物，最好与椰枣分开食用，给胃肠道足够的时间消化吸收。下面我们说一说椰枣的升糖指数高吗？椰枣的升糖指数相对较高。升糖指数是反映食物引起人体血糖升高程度的指标，数值越高，表明食物进入人体后升高血糖的速度越快。一般来说，升糖指数值大于70的食物为高升糖指数食物，升糖指数值在55至70之间的食物为中升糖指数食物，升糖指数值小于55的食物为低升糖指数食物。椰枣的升糖指数约为70至80，属于高升糖指数食物。这是因为椰枣中含有大量的简单糖分，如葡萄糖、果糖和蔗糖，这些糖分在进入人体后能够迅速被吸收，导致血糖快速上升。对于糖尿病患者或血糖控制不佳的人群来说，食用椰枣时需要特别谨慎，要严格控制食用量，避免血糖大幅波动。在食用椰枣时，可以搭配一些富含膳食纤维、蛋白质的食物，如坚果、酸奶等，这样可以减缓血糖的上升速度。同时，要密切监测血糖变化，根据血糖情况调整饮食。
下面我们说一说椰枣吃了有什么好处。一、美容养颜。椰枣在美容养颜方面有一定的好处。椰枣中含有多种维生素和矿物质，如维生素 C、维生素 E、铁、锌等。维生素 C 具有抗氧化作用，能够抑制黑色素的形成，减少色斑的产生，使皮肤更加白皙。它还可以促进胶原蛋白的合成，增强皮肤的弹性，减少皱纹的出现。维生素 E 也是一种强大的抗氧化剂，能够保护皮肤细胞免受自由基的损伤，延缓皮肤衰老。铁和锌等矿物质对于维持皮肤的正常代谢和健康至关重要。铁参与血红蛋白的合成，为皮肤细胞提供充足的氧气，使皮肤红润有光泽。锌参与多种酶的合成，调节皮肤的油脂分泌，预防痤疮等皮肤问题。经常食用椰枣能够为皮肤提供必要的营养，改善皮肤状况，使皮肤更加健康美丽。在一些美容养生方法中，也会推荐将椰枣作为日常饮食的一部分，来达到美容养颜的效果。二、缓解疲劳。椰枣能够快速补充能量，这使得它在缓解疲劳方面效果显著。当人体感到疲劳时，能量储备不足，身体机能下降，椰枣中的糖分能够迅速被吸收，转化为能量，为身体各器官和组织提供动力，缓解疲劳感。对于长期处于高强度工作或学习状态的人群，在感到疲劳时食用几颗椰枣，能够迅速恢复体力，提高工作和学习效率。在运动后食用椰枣也有助于补充消耗的能量，促进身体恢复。椰枣还含有一些能够调节神经系统的成分，能够缓解精神疲劳，使人感到放松。下面我们说一说椰枣补血吗？椰枣在一定程度上具有补血的作用。铁是制造血红蛋白的关键原料，而椰枣中含有丰富的铁元素，每100克椰枣中含铁量约为 0.5 至 1.5 毫克。虽然与一些专门的补血食物，如红肉、动物肝脏等相比，椰枣的含铁量不算特别高，但对于日常饮食中铁摄入不足的人群来说，适量食用椰枣能够补充一定量的铁。铁元素在人体中参与血红蛋白的合成，血红蛋白负责运输氧气到身体各个组织和器官。当人体缺铁时，会导致血红蛋白合成减少，氧气运输不足，从而出现缺铁性贫血的症状，如面色苍白、乏力、头晕等。通过食用椰枣补充铁元素，有助于提高血红蛋白的水平，改善缺铁性贫血的症状，起到补血的作用。对于轻度缺铁性贫血的人群，可以将椰枣作为辅助补血的食物，与其他富含铁的食物搭配食用，如菠菜、红枣等。但对于严重缺铁性贫血的患者，还需要在医生的指导下进行药物治疗。咳嗽可以吃椰枣吗？咳嗽时可以适量吃椰枣，但需要根据咳嗽的原因和症状来判断。椰枣具有一定的润肺止咳作用。椰枣中含有一些粘性物质，这些物质在进入呼吸道后，能够在呼吸道黏膜表面形成一层保护膜，减轻呼吸道黏膜受到的刺激，缓解咳嗽症状。对于一些因呼吸道干燥、过敏等原因引起的咳嗽，适量食用椰枣可能会有一定的缓解作用。但如果咳嗽是由感染引起的，如感冒、肺炎等，且伴有发热、咳痰等症状，单纯食用椰枣可能无法起到治疗作用。在这种情况下，需要及时就医，进行相应的治疗。需要注意的是，椰枣含糖量较高，如果咳嗽伴有咽喉肿痛等症状，过量食用椰枣可能会导致咽喉部不适加重，因为高糖食物可能会刺激咽喉黏膜，使炎症反应加剧。因此，咳嗽时食用椰枣要适量，并且要根据自身症状进行判断。什么人不能吃椰枣？一、糖尿病患者。糖尿病患者不能吃椰枣，或要严格控制食用量。椰枣的含糖量高，升糖指数也较高，食用后会迅速升高血糖。糖尿病患者由于体内胰岛素分泌不足或胰岛素抵抗，无法有效调节血糖水平，食用椰枣可能导致血糖急剧上升，超出正常范围，增加糖尿病并发症的风险，如糖尿病酮症酸中毒、高渗性昏迷等。在一些临床案例中，糖尿病患者因误服椰枣，未及时调整降糖药物剂量，导致血糖失控，出现头晕、恶心、乏力等症状，严重影响身体健康。因此，糖尿病患者若要食用椰枣，必须在医生或营养师的严格指导下，精确计算食用量，
并密切监测血糖变化，及时调整治疗方案。2、肥胖人群。肥胖人群需谨慎食用椰枣。椰枣热量较高，每100克约含282千卡热量，且富含糖分。肥胖人群本身能量摄入往往已经超标，身体脂肪堆积较多，过多食用椰枣会进一步增加热量摄入，导致体内多余热量转化为脂肪储存起来，加重肥胖程度。长期大量食用椰枣还可能引发代谢紊乱，增加患心血管疾病、糖尿病等慢性疾病的风险。例如，一些肥胖者在日常饮食中不注意控制，频繁食用椰枣等高糖高热量食物，体重持续上升，体检时发现血脂、血糖等指标出现异常。所以肥胖人群应尽量减少椰枣的食用，若食用需严格控制量，并结合适当运动，以维持热量平衡，避免体重进一步增加。3、肠胃功能差者。肠胃功能较差的人不适合多吃椰枣。椰枣富含膳食纤维，虽对正常肠胃功能者有益，可促进肠道蠕动，但对于肠胃功能差、消化能力弱的人来说，过多膳食纤维会加重肠胃负担。这类人群的肠胃蠕动和消化吸收功能本就较弱，难以有效消化大量膳食纤维。食用过多椰枣后，易出现消化不良、胃胀、胃痛、腹泻等症状。像一些患有慢性肠胃炎、胃肠动力不足的患者，食用椰枣后常感到肠胃不适，影响正常生活。因此，肠胃功能不佳者应根据自身消化能力，少量或避免食用椰枣。若食用，可选择将椰枣煮烂后食用，以减轻肠胃消化压力。4、高血钾患者。高血钾患者不宜食用椰枣。椰枣是钾元素的良好来源，每100克椰枣中含有一定量的钾。对于肾脏功能正常的人，摄入的钾能通过肾脏正常排泄，维持体内钾离子平衡。然而，高血钾患者的肾脏排钾功能受损，无法有效排出多余钾离子。食用椰枣后，会使体内钾离子浓度进一步升高，加重高钾血症。高钾血症可导致心律失常，严重时甚至会引发心脏骤停，危及生命。在一些高血钾患者案例中，因未注意饮食中钾的摄入，食用了含钾量较高的椰枣，导致血钾水平急剧上升，出现心悸、胸闷等症状，需紧急就医治疗。所以，高血钾患者在饮食中应严格避免食用椰枣，同时仔细阅读食品标签，警惕其他高钾食物的摄入。高血压可以吃椰枣吗？高血压患者可以适量食用椰枣。从椰枣的营养成分来看，它含有一定量的钾元素，而钾对高血压患者具有积极作用。钾能够促进钠的排出，帮助调节体内钠钾平衡。高血压的发生与体内钠水潴留、血管平滑肌、细胞内钠离子浓度增加有关。通过增加钾的摄入，促进钠排出体外，有助于降低血压，减轻心脏和血管的负担。研究表明，每日摄入充足钾元素，可使高血压患者收缩压平均降低2至4毫米汞柱，舒张压降低1至2毫米汞柱。椰枣中的其他营养成分，如膳食纤维和抗氧化物质，也对高血压患者有益。膳食纤维有助于降低血脂，减少动脉粥样硬化的发生风险，而动脉粥样硬化是高血压的重要并发症之一。抗氧化物质能够减少自由基对血管内皮细胞的损伤，保护血管内皮功能，维持血管弹性。不过，高血压患者在食用椰枣时需注意，椰枣含糖量较高，过量食用可能导致血糖升高，间接影响血压控制。因此，高血压患者食用椰枣应适量，一般每天食用2至3颗即可。同时要密切关注血压和血糖变化。若正在服用降压药物，应咨询医生，确保椰枣与药物之间不会产生相互作用。今天我们全面深入地探究了椰枣的各个方面，从它丰富的营养补充作用到神奇的功效和可能存在的副作用，从多样的食用方法到严格的搭配禁忌，从升糖指数的高低到对不同健康状况的影响。相信大家对椰枣已经有了全新且全面的认识。希望这些知识能帮助大家正确看待和食用椰枣，让椰枣在为生活增添甜蜜滋味的同时，也为健康贡献一份力量。以后的影片我们将聚焦另一种备受关注的食材蓝莓。你知道吗？蓝莓不仅味道酸甜可口，在护眼明目、抗氧化、增强免疫力等功效作用方面更是表现卓越。
还隐藏着诸多实用窍门和挑选秘诀。蓝莓究竟如何在身体内发挥神奇功效？怎样挑选到优质蓝莓？不同食用方式又有何讲究？以后的影片为你揭开蓝莓的神秘面纱，记得订阅我的频道，不错过每一期精彩内容哦。祝订阅和点赞的朋友长生不老，永远不死，死了也能原地复活，爱你哟。